在身旁，一起度过快乐时光。啦啦嘿，金宝在响，啦啦嘿，炫酷变装，啦啦嘿，飞船闪亮，我们是宇宙护卫。越过高山，越过海洋，美好故事与你一起分享。迎着阳光，会长善良，梦想将起航。闪亮，我们是宇宙护卫，宇宙护卫队之钢甲霸王龙。摩西和分子薄片拍，沙漠小镇秋收庆祝大典马上开始。大家都认识我，看来我很受欢迎吧。别光顾着摆 pose 了，分子薄片拍能让分子间距变小，改变物体体积，使它们变成薄片，但是重量却几乎不变。我一定会好好使用的。这里被我占领了，我要把这里布置成晴天霹雳降临地球100天庆典现场。什么东西这么重啊？不要怕，我来帮你。还原水富含电解质，可以增加分子活力，让物品复原。这里太危险了，我还是找个地方躲一下吧。终于训练完了，渴死我了。这饮水机怎么坏了呀？我来看看。没事，5分钟就能修好。5分钟？那我就可成干了。出来！修好了，我太厉害了。闪电，这只是巧合，饮水机还是要修一下才能用。哎呀，不用，我已经修好了。闪电，专业的事儿得交给专业的人来做。有任务。是摩西西西护卫队，霹雳拿了一个可怕的拍子，到处乱拍，秋收庆典现场被他搞得乱七八糟。别着急，我们马上出发。显示任务坐标，目的地沙漠小镇。宇宙护卫队，出发！风暴力量，闪电飞梭，彩虹能量，百变流星。闪电，你去营救西西，彩虹流星，你们跟我疏导人群，救助大家。是。看我也还原水还原。这边放阵。你居然搞乱我的会场布置！站住！
别！我给你变个小魔术好不好？你看。兄弟，你又来捣乱！明明是你们来我的会场捣乱，走开，都走开！西西，你在这里躲好，我去抢走霹雳的拍子。我觉得笨重的还原水才是关键。没时间考虑这么多了，小一点，照顾好西西。看来你很喜欢这个桌子，送给你。住手！霹雳，这是我们的庆典，不欢迎你。这什么呀？太弱了！还原水。接下来才是重点。那个再见。站住！还原水我也可以。我来帮助你。好机会！哎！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又是好机会！嘿！西西，对不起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都不用我自己动手了，谢谢配合。好重，让我看看你身上压的都是什么。不用了，我刚才已经看清楚了。西西，喷霹雳脚下。哎呀，继续喷。西西，你的这个水功真是厉害，看来你真是个专家。当然，我们摩西全身布满十分细微的纹路，站在潮湿的地面就可以吸收水分。哇，这么厉害啊！西西是摩西，他能将周围所接触到的水或者水蒸气都储存到鳞片内的凹槽中。你们把我惹生气了！晴天霹雳，召唤霸王龙号！这下你们要倒霉了！大家不要慌，相信我们会没事的。啊，霹雳变身了，快走，我们去帮闪电。分子薄片拍，好，小一点，快保护西西。好酷啊！百变流星，这么重啊！大家小心！不好，我的背包坏了！箱子里的水可以还原那些薄片，但
是怎么才能不让霹雳喷出那些水呢？西西，你是用水专家，你有什么建议呢？虽然我很擅长用水，但我不懂水箱的机械结构啊。机械结构，机械专家。啊，流星可是机械方面的专家。总算修好了。流星，我想到了对付霹雳的办法，需要你帮忙确定入水口的位置。水箱入水口在水箱和管道的连接处，这个构造并不复杂。好嘞，西西，我去吸引霹雳的注意力，水箱就交给你了。你们只会躲来躲去的吗？让你们尝尝这个。西西，就是现在。了解。这下看你怎么还原。给我下来！再见！啊，霹雳，你又失败了，我们走。地球本来就是晴天霹雳的。流星，还是你专业，饮水机就得交给你这种专家去修。没问题，五分钟就能修好。哎，对了，我的好多电器都坏了，本来想凑合着用的，不过有你这个专家，还是修一修吧。嘿，也没多少嘛，都交给我吧。嗯，是吗？那就拜托你了，交给你喽，刘星，我信任你的。怎么会这么多呀？想在天空前进不后退，一路向前冲，闪电风暴彩虹，宇宙护卫队呼叫宇宙护卫队，危机时刻为你出现，宇宙护卫队呼叫宇宙护卫队，勇敢出发，全速